什么就成了？什么就成了？说完了？就你那个破助演还成了？咋的了？你滚！我咋的了？滚！咋了？站好！怎么了我？我叫你的词儿怎么说的？你说这样说什么了？大金链子，小手表。那我说啥了？爸爸，你刚才说小金链子，大金表，那不都行吗？一样。行什么行啊？大金链子多大气，这小金链子多酷。不是，那是小手表多好看。你看谁戴个挂钟，挂钟出来大金链子。没人管你看这戴名大金表，其实对吗？这艺术水平知不知道？这就是你想变了你。你和我犟嘴不是？你敢和导演说？哎呀，拉倒，哪儿大了你？不是，你给男一个面子好不好？好不好？你还用给你的面子都那么长，你还给面子？不是，你说我错了，我改。这导演脾气咋这么大呢？导演呢，都这样，除了对我们主演好，剩下的都不拿当回事儿。你别紧张，我再来，你再来一遍呗，再来过来，行，来快点，再来一遍，快点来吧，导演。高兴都，你多好！你看人家两个多好，来吧，来，准备啊，保持状态啊，保持，没错了啊，大金链子，小金表啊，哎，加多宝广告已经第二次开始，喝了加多宝，感觉就是好，大金链子，小金表子，一天三顿小。行，你怎么事儿？我又咋了？你怎么回事？我说的是大金链子，你还说了个小金表子，怎么多了个子？那我多个子咋办呢？甩了。我热带鱼啊！你会不会说？你还小金、小金表，他说对吗？拉倒，什么拉倒吧？他对艺术负责吗？就不是，拉倒，别生气，再来一遍行不行？再来，我错了，我记住，多好的演员，就记住，多好的演员，哎呦，我这气死了！你们导演都这么走道，一天三顿小烧烤。外加一罐加多宝，记住了，记住了，记住了，是吧？记住了，对，都理解一下，好不好？好，行，没有没有。干啥？我当个助演真不容易。好了吗？好了，少倒点就行。哎，不行，对艺术要负责。对，不能少倒。啊啊，得复溜复溜的。哦，要负溜的。少不行，我这是就这么就，这对艺术你得负责，你是。哎，准备，加多宝广告。已经第几次忘了开始喝了加多宝感觉好啊大金链子小手表一天一顿小烧烤外加一罐加多宝这对了，我说对了，哪儿对了？哪对了？你我哪我哪错了？一天三顿小烧烤，你怎么吃一顿？我媳妇让我减肥，一天就让我吃一顿饭，那也不行，这是广告，不是广告，要实事求是。行了，三顿就是三顿，好了，爸，好什么？你别这样，错就错了呗。你别吵吵，你这么的，导演，你过去，你别那样。不是我打他一下，不用，我就快，让我想想办法。范叔，哎，要实在不行啊，你喝，我说词儿，行吗？不是，那个小脸是这么回事，我是真想喝，我脸真不够唱，我只能靠说词儿，你是靠脸吃饭的，但是你脸够宽呢。是不是啊？我求你，你要帮我喝呢，我就管你叫范爷、范总，怎么不是，你放心吧，小脸，我明白你的意思。打现在开始，我再也不错了。我再也不错了。我要再错，你就是我祖宗，好不好？爸，你就认真点吧。都两个都喝多少杯，撑死了。怎么办？来不来？那是得火呀，咱们得一百集啊，来吧，演不演不行，那换人吧。不行啊！王叔，快来，再接着来啊！快点！好，准备好。哎呀，这玩意儿好，这不是准备好。这个助演啊，助演，
主演一点问题都没有，对，就是助演不行。来，看见这帮朋友给他鼓鼓掌吧，好不好？鼓励鼓励他。